对了，佩慈，你刚才打电话给我干嘛？哦，我是想要跟你说，我会晚一点回家。妈，我突然很想去上厕所，你在这边等我一下啊。建良，你陪我妈哦。哎，建良，你在这边等佩慈，我朋友在等我，我先上去了啊。哎，哦，我的天哪，怎么没讯号啊？奇怪了，佩慈怎么还没到啊？要不然再等他们一下嘛。我先去大厅等佩慈好了，时间太晚，你先回去吧。哎，不用不用，反正我也没什么事。董建良，我妈呢？他说他要先找到朋友，我留不住啊。哎，啊，你刚厕所干嘛？我要打电话提醒我爸啊，免得他等下遇到我妈被我妈误会。啊，你打怎么样？结果怎么打都打不通啊！啊，继续打啊。不用，我直接找我爸啦。哦。那个佩慈他们来接你，那你的车子不就停在办公室吗？我的车？不用啊，我从我家过来的。你从家里过来的？嗯。你在电话里一直跟我提公司的事情，我还以为你在办公室呢。你从家里过来，那你太太知道吗？我太太？我太太知道吗？我太太知道吗？贤茹她在家里面吗？她……我记不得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这佩慈怎么说来不来？不好意思，耽误你的时间了。没关系啦。茹，你怎么会来？因为我想知道你为什么匆匆忙忙离开家里。我帮你冲的花茶，你一口都没喝；我帮你放的洗澡水，你理都不理。我跟你说的话，你一个字都没听进去。对不起，我不记得有这些事。你当然不会记得，因为你想着来这里见吴潇潇。所以你是跟着他来的？有什么不对吗，吴总？我记得你曾经答应过我，不再跟大华见面。所以今天是大华来这里找你，还是你在这边等大华？又或者你们又不期而遇呢？是我。是我，茹，是我主动来找吴总，我有事情要请他帮忙。我不要听你这些借口，我只想知道你们之间究竟是什么关系？为什么到现在还这样牵扯不清？妈，佩慈，你不是找朋友吗？你怎么会来这里？你来找你爸？我是来接爸回家的。那你刚才为什么不告诉我你来找你爸？你究竟替你爸隐瞒什么？妈，我是怕
妈，你误会。所以你也认为你爸跟吴教授没有关系，还是你认为你承认他们的关系，要帮你爸爸来说服我？妈，不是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你就告诉我为什么？为什么你对你爸爸态度180度的转变？这个问题我已经问过你很多遍了，你从来没有老老实实回答我为什么。没有什么为什么，就是佩慈她觉得我记性变差了，她不放心我。你说的都不是答案，现在只有佩子能告诉我为什么。佩子，如果你支持你爸回去找他的初恋情人，也没有关系。妈，我没有，那你就告诉我为什么？今天你们要是不给我说清楚，我就离开我那个家，把家让给你们。为什么？因为爸得了失智症。佩慈，爸，你让我说。妈，爸得了早发性的阿兹海默失智症，他会记不得事情，认不清方向，他还会叫错别人的名字，他会头痛、失眠、脑神经衰弱，到最后连自己的家人都认不得。失智症？对，就是很多人都听过，但是没有遇过的失智症。但是现在爸遇到了，爸得了失智症。没有，我没有，我只是记忆力衰退，我只是脑神经衰弱，我没有得到失智。你是失智症，你一再的用借口来掩饰你的病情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总有一天我们会发现你的问题。佩子说的是真的吗？所以吴总，你也知道大华的情况是吗？那为什么你愿意告诉他，却不愿意告诉我呢？因为他爱你。我早就提醒过你，大华一直说他要宕机了。我也告诉过你要关心他的身体，因为他是值得你珍惜的人。结果呢？你结果根本没有做啊！小肖，如对不起，这一切都是我的不好，我不应该让你伤心，让你们误会。对不起，我对不起大家，但其实我自己都不想这个样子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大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大华，你要去哪里？大华，大华。大华，大华，大华。如，你要去哪里？你要做什么？我要去哪里？我要做什么？我想要当总经理，我想要赚很多很多的钱，我想要将来退休之后可以带着你去环游世界，我还想要。可是医生跟我说，他说我得了早发性的阿兹海默症，我的生命好像遇到了一个急转弯，我很怕我就这样失控了，我很怕我就这样子被甩了出去。对不起，
我怕你难过，所以我不敢告诉你，我得了失智症。我就想啊，我可以多运动，多吃鱼，也许我的情况就不会继续恶化下去。也许10年、20年之后，我还可以像现在这样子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你就不用替我担心，不用替我难过了。大华，忘不了你的泪，忘不了你的好，忘不了醉人的缠绵，也忘不了你的誓言。但是你不敢告诉我，他是你的初恋情人，又一再的跑去找他，甚至在他家过夜，到底是为什么？那是因为我不想让你分担我的忧虑。从你叫出我的名字开始，我就一直担心你心里有别的女人。我问我自己，我会失去你吗？你会忘记我吗？我不要忘记你，我不要忘记你，我不要忘记你。你知道这几天我怎么过的吗？跟你住在同一个屋檐下，却不睡在同一个房间，同一个桌吃饭，吃饭的滋味却各自不同。我告诉我自己，我想要相信你，你却不给我一个保证。你说你不想忘记我，可是我觉得我们20几年的感情正一点一滴的流失了。不是这样的。我记得你答应过我，不再跟大华见面，所以今天是大华来这里找你，还是你在这边等大华？又或者你们又不期而遇呢？因为爸得了失智症。没有谁对谁大华，你怎么可以一个人独自承受那么大的压力？默默的什么都不说，默默的为我做那么多，我却只会怪你、怨你、恨你、埋怨你。我这样才回报你对我的爱，我怎么可以这样子对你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不，没事。没有心爱的时候，只有你和我，直到永远。只有你和我，直到永远。其实也没什么，我不过就是得了失智症而已嘛。什么而已啊，爸，你知道吗？你会忘记你是谁，你会认不得我们，你还会忘记回家的路，甚至你会一直吃饭，一直洗澡，要不然就是变得脏兮兮，像个流浪汉那样。嘉豪，你不要乱说。我没有乱说，妈。平常看到失智症3个字，我都把它当成是路人甲、路人乙的事情。但是刚才姐跟我说，爸得了失智症之后，我就上网查资料，我越看越担心。但是爸说的这么轻松，他一点都不知道他自己的状况啊。你爸怎么会不知道自己的状况呢？他是在安慰我们而已。
没事的，真的没事的。你们相信我，我可以 hold 住我自己的。我想我最坏大概也就是这样了吧。建良、佩慈、贤如、嘉豪、嘉豪、贤如、佩慈、建良，你看，我都记得，我没有忘记你们，我也没有忘记我自己。我是方小华。的哥哥方大华，没事的，不需要替我担心，真的。爸，你知道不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希望我撑头一点，这样你才可以放心，对不对？嘉豪，天下每个爸爸都这么教儿子，也不是每个儿子都会听爸爸的话，这真的没什么。但是方爸，你应该是担心你自己的状况吧，所以才会希望佩斯赶快结婚。也因为这样子，你才会出钱让我开酒吧。在我的成长记忆里，我的亲生父亲都没有为我做过这些事情。你为我做的，已经比我爸多出很多很多了。我要跟你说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，你也不必跟我说什么谢谢。其实我在为你们做这些事情的时候，我心里面得到很大的快乐，而我现在得到的是更大的安慰。不瞒你们，现在我的心情无比的轻松，因为你们都已经知道我的情况了，我就再也不需要隐瞒你们了。现在的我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好了，那就是把我自己 hold 住。爸，你一定可以的，我们都会帮你，我们都爱你。对，大华，我们都会陪着你。爸，我也是。方爸，哦，哼，难怪佩斯他爸爸要你们尽快结婚。方爸应该是担心他自己，担心病情变化太快，没有办法替佩慈主持婚礼。这一点他没有说，但是我们心里都很清楚了。那你呢？我什么？你还要跟佩斯结婚吗？当然呢。哎，你就不怕将来要照顾他爸爸？应该这样说啦，我还不知道要怎么照顾一个有失智症的人，但是我会跟佩慈一起面对，我们不担心。哎，我为你担心啊！你要知道，照顾一个失智症的人是非常非常折磨人的。你要成家立业，你要开店做生意，你要娶妻生子，你还要照顾一个家庭，将来你有很多这些事情要烦，你犯不着多一个责任在你的肩上。哎，妈，我跟佩慈结婚之后，方爸就是我岳父啊。你可以不要这桩婚事。哈，也就是说，我因为佩慈他爸得了失智症，所以我要成为落跑新郎，临阵脱逃啊！哎，我是舍不得你傻傻的去担这个担子。你要知道哦，这个佩斯他爸爸哦，根本就是看不起你的，要拿钱给你开酒吧，根本就是巴不得你将来去照顾他。妈，他是为了佩慈，不是为了我。结果都一样，你就是得往这个坑里跳。所以你现在阻止我，是不是？我是提醒你三思。我了解你的心情，谢谢。谢谢。哼，这跟已读不回有什么两样？根本就是不愿意理我嘛。怎么会这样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大概是我爸工作太努力，脑子生病了吧。所以还是要像你这样比较好啊，混吃等死，头壳用的比较久一点。哎，我爸脑子生病，我现在心情很不好，你还这样说我啊？
我知道啦，所以我才要逗你开心啊。不用啦，我现在开心个屁啊！好啦，我知道啦。那你想要怎么办？要搬回去你家陪你爸爸吗？我也不知道哎。我想回去陪我爸，但是我爸希望我住在外面，不要在家里当靠爸族，所以我还在想，我应该怎么办？放假好，你的脑袋真的跟失智症差不多哎。你不会搬出去外面住，下班的时候再常回去找你爸，这样就好了。啊，对耶，我怎么没有想到？你怎么那么聪明啊？没什么啦，我对我妈就是这样啊。其实有很多事情都是遇到了才知道该怎么做。我上班喽，拜拜。嘉利彩妆公司这一期的广告报价是560万，而我们公司最后是用480万的友情价把它承接下来了。广告片的制作费总共是180万，来，细木在这边。480万，这谁的友情价？是大代广告跟嘉利彩妆两家公司之间的友情价。继续向各位同仁报告，我们公司呢到目前总共接过嘉利彩妆公司6个广告案。那透过嘉利公司他们的这个促销活动呢，我们争取到有12个新客户，然后总共是15个广告业务，总营业额达到了1560万。报表也在这边。各位同仁，还有赵经理，您刚刚提到友情价是总经理亲自批示下来的，我的说明呢就到这里为止。有任何问题，请看我的资料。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请您尽早开工。哦，对了，我建议你把精神放在工作上面，不要老是放在我身上。帅呀，华哥，老赵给你塞了一嘴的马桶刷，就说不出话来了。他老喜欢扯人家后腿，总有一天会被人家踢一脚，这个叫做自取其辱。没错，你叫他闭嘴，刚刚好而已。经理，刚刚那些报表是你自己整理的？你怎么叫我帮你？我觉得自己动手在开会的时候思路会比较清晰一点，而且我很喜欢那种在台上快意恩仇的感觉。帅。更帅的还在后面。下礼拜我们不是要向一家美商公司说明广告企划吗？如果订单可以拿下来的话，我向你们保证，今年你们年终奖金至少再多加1个月。Yes， 太好了，华哥，那你就登上卫冕者宝座了，总经理。我问你们啊，低调它是个优点还是个缺点？低调它是优点。那好，那我们3个人都低调一点，来，加油加油加油！谢谢啊，谢谢。方太太，会不会打扰你了？哦，不会不会，我也没什么事。董太太，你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。我就听建良啊说，佩斯他爸爸得了失忆症，我就是来关心一下的。佩斯他爸爸还好吗？还好，我们也是才刚刚知道他的情况。那你怎么照顾他？我们想等佩子他爸情绪稳定一点，先陪他去看医生，先听听看医生怎么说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你是一个人照顾他喽？哎呀，你看我
这人说话真是，这多余讲的话嘛。现在年轻孩子啊，都是个人有个人的工作，到时候我想你也不会让他们这个跟前跟后的忙着照顾他爸爸，对不对？我想，佩慈跟建良都是孝顺的孩子，我相信孩子们不管再怎么忙，都会好好孝顺他们父亲的。啊，可是我听建良说，嘉豪搬出去住了，你说的孩子们要照顾爸爸的工作，不就落在佩慈一个人身上了吗？佩慈结婚了呢。妈，妈妈不好意思，我妈说话比较直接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是来关心佩慈她爸爸的，我说错话了吗？啊，没有，我是说，方妈在店里面也很忙，而且你也该上班了吧？我送你去百货公司。好，那我不打扰了哈，对不起。那你慢走啊，再见哈，慢走，再见了啊，妈妈再见。妈，你还好吧？啊，我没事，我能够理解建良他妈妈的心情，你也不要太放在心上。你知道。妈，你问这种话，你不就是要告诉佩慈的妈妈说，哎，你们不要叫我儿子，好来照顾佩慈的爸爸哦。我有你那么三姑六婆吗？你没有说这么白，但是你的意思，任何人都听得出来。哎，就算是这样子，那我也没有错啊。哪一个妈妈不为自己的孩子着想啊？不是嘛？谢谢你今天来关心我爸，我知道你担心的是什么，不过请你放心，我不会增加你们负担的。建良，佩慈在处理感情上面是比你要冷静多了，你让她慢慢想一想，不要逼她了。妈，我一定会跟佩慈结婚的，而且我已经跟银行贷款买下酒吧，成家立业，我会照我的计划走，请你祝福我。好，你都这么说了，我还能说什么呢？我去上班了。董建良，酒吧 OK 的啦，别担心，我懂建良。你每次都这样。好了，我先送我妈上班。这是我们店里自己烘焙的肯亚 AA 级咖啡，请你尝尝。谢谢。应该是我要跟你说谢谢才对。这阵子大华多亏你照顾，如果没有你，他的情况可能会更糟。你不必跟我说谢谢。我爸爸最后这段时间，大华常常来陪他，我很感谢他。所以说，是我替你照顾大华。但我宁可是你自己照顾他。我知道，你要告诉我，你和大华之间没有婚外情。我相信，一个女人不会因为过去的一段感情，就回头接受一个得了失智症的男人。但是，我也相信。大华心里还是有你，所以你现在是想要问清楚，然后好跟大华算总账吗？没有，我现在已经知道大华心里担心的是什么，他现在需要的是我。如果我再追根究底，追问他心里到底有没有你，那只是使他失去依靠而已。大华应该很满足，因为您很爱他。大华也爱我，不是吗？
你放心，我知道你们很相爱，我不会破坏你们的家庭。但是我还是要提醒你，我跟大华还是会因为公司的事情常常碰面。我知道，我还欠你一个道歉。这阵子你受了不少委屈，我接受你的道歉，因为我在等你还我一个公道。看来你今天还来对了。吴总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当初你和大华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你们为什么会分开？抱歉，我没有义务回答你这样的问题。抱歉，打扰了。我们回来了。回来啦。咦，你们还去买菜啊？对啊，爸呢？哎，大华，怎么是你在做饭？现在厨房不是归我管了吗？不用，你不用管厨房。我刚也是这样跟爸说的，爸还叫我在客厅坐着。我以前就做饭，你们不是都吃过我做的饭吗？哎，是没错啊，佩子都跟我说了，你为了做菜还在厨房贴大字报，提醒自己不要忘记关瓦斯。那个就是我自己，我记性变差了，不得已才这样。哎，你们不要把我当成病人嘛！我这……哎呦，爸，我们没有把你当病人，以前也都是妈做饭啊，对不对？对呀，所以以后还是我做饭，只是呢，我们的菜色要改变一下。我们会跟着你一起吃鱼、吃五谷杂粮，还有根茎类蔬菜，跟你一起 hold 住，好不好？好。今天贤如还是跟我吵架，只不过今天是吵了一个甜蜜的架。我要做饭给大家吃，她要做饭给我吃。我担心他们会因为我得了阿兹海默症而崩溃，但是他们比我想象的还要坚强。是我自己太懦弱了。大华，贤如，你每天就这样写日记吗？啊，我怕你们跟我讲话的时候，我会想不起来。对不起，我这阵子没有好好关心你。你却一直担心忘记我一点都不关心的事。没事的，是我自己没有告诉你嘛。我想知道你这阵子是怎么过的，让我看好吗？跟你住在同一个屋檐下，却不睡在同一个房间。同一个桌吃饭，吃饭的滋味却各自不同。我告诉我自己，我想要相信你，你却不给我一个保证。你说你不想忘记我，可是我觉得我们20几年的感情在一点一滴的流失了。我不要忘记你，我不要忘记你。万不要忘记我，
事情都跟你协定了。我不要你骂我，我也不要你怪我，我也不要记住那些吵吵闹闹的事情，我不要我们两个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我不要。好，好，我不怪你，我们不吵了，我们不要吵架了，好不好？我不知道你过的是这样的日子，你用尽全力爱我，爱一家人，得到的却是我的误解。你受尽委屈还不能说，只能在手机那么小的地方写下你的心情。我很怕忘记你，我也很怕忘记我们过去的点点滴滴。但是我最害怕的是，我还活着，但是我的人已经不在。不会的，你不会忘记的，不会的，你不会忘的。你说你会 hold 住，你一定不会忘的，你一定办得到，你不会忘记，一定会记得。只有你和我，直到永远。今天方经理怎么没有来呢？经理最近一直被赵经理找麻烦，他最近正在努力准备功课，打算全力反击。没关系，那今天呢，就由我来告诉你下一支广告的诉求是什么。其实呢，我已经想好这个 slogan 了，叫做水润苏醒经典6步骤。首先，保养最重要的就是要清洁肌肤，所以第一个步骤呢，就是使用卸妆洁颜慕斯。这款洁颜慕斯呢，它可以有效的清除肌肤的一些残妆。第二个步骤呢，就是使用3D 魔法生物纤维面膜。那第3个步骤呢，就是使用奇迹修复精粹，它可以同时修复呢非常干燥的肌肤。第4个步骤呢，就是使用机密水润透白的精华液。这款精华液呢，它可以亮白我们的肌肤。每一天不停的想你 follow 你的动作。以上呢就是水润苏醒的经典6步骤，这样了解吗？非常了解，谢谢吴总。那我回去先跟经理报告，然后再把广告企划拿来给你。好，那接下来就麻烦你了。不麻烦，不麻烦，谢谢吴总。是谁在敲打我？